国排队2小时以上，爱豆明星也打卡的伦敦 Bagel， 想吃却又不想排队吗？教你一招，快下载 Catch Table 国际版，不需要韩国实名认证或电话，只要用 Google 账号注册就可以咯。这里有繁体中文可以选，在搜寻栏输入想预约的餐厅，选择人数，选择内用或外带，最后按下登记后位就可以啦。成功后系统会发通知到 Gmail， 记得登记了就不要 No Show 哦。如果临时有事，可以按下这个取消后位键，以免造成店家困扰。之后也可能没办法在线上预约，预约完成后 APP 会显示目前剩下几组后位，再推算时间出发，就可以不用在现场空等啦。每家店的预约规则不一样，伦敦 Bagel 只开放周一到周四可以线上预约，详细可以点这里查看。想当 Bagel 富翁吗？赶快传给那位不爱排队的朋友。